我让你说你就说，你就不知道说句谎话哄哄我吗？说句谎话会死啊！那我们呢？我们之间算什么？李朵，你别忘了，我们是朋友，只是朋友。朋友？我不管你怎么想的，我只知道，我喜欢的男人，在我的眼皮底下喜欢上了我最好的朋友，把我当傻瓜，在我面前演戏。林一轩，我告诉你，我得不到的，别人也别想得到。咱们走着瞧。怎么又是你啊？哎呀，别那么不给面子呀，是吧？好歹咱也同学一场啊。我看你是好了伤了忘了疼吧？哎，就那点小伤，小媳妇我还真不在乎。你干嘛？这给你。平白无故干嘛送我东西啊？哟，不要啊？不要行了。拿来。早这样不就行了吗？说吧，什么事儿？要是追爱宝啊，我看还是算了吧。他喜欢的不是你这款。我知道爱宝不是喜欢我这款的，他喜欢老男人啊，就特别是你男朋友那种类型呗。别瞎说。别硬撑了，妹妹，这你还看不出来吗？爱宝护着他跟护着自己男人似的，这大叔对爱宝还有点那么意思。那你想怎么样？我呢是想这样，你帮我牵住这大叔，爱宝这边呢我自己搞定。其实啊，我也是为了帮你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我朋友给我的，据说放在水里头，只要喝一口，立马断片儿。